宝贝，你起床了吗？再不起床就来不及跟我约会喽！快点起床。好。宝贝，你起床了吗？起床了。再不起床就来不及跟我约会喽。好。哇塞！摸一下，摸一下，天好运。哇，我喜欢。哇，努力一下，I love you 啊！干嘛呀？好。臭了嘞！你在干嘛？这是色狼哦！好可爱的。好恶啊！超恶的啦！你吃很有很多个，你们超夸张的哎！很恶心。好，不要再看了，你们这样很坏哎！什么坏坏？你们这样子把女生当什么？你们这样很像笨蛋哎！不要这样子，我们不能色狼哎！关你什么事啊？我们喜欢看这个呀。超痴汉的啦！哇！怎么了？耶！这样很坏哎！这样很坏。这太不尊重女生了吧！打昏的啊！不要吵啦，我贴东西啊！眼神专注。社会弱势族群有关怀的年轻人，面对这种不怕女生的软体，我绝对不会忽视的。所以我今天来到景美夜市来进行不怕反骨的活动，开始。然后我们现在在反理这个比较正面闹钟。好，看一下，它会让女生穿着很清凉的衣服，然后讲一些很露骨的话，像是“宝贝，快来陪我睡觉”，然后借以消费女性，然后达成一些人气的能量冲高，所以让我这样思考，这样不怕女性消费女性，然后不正常，都反对他这个不怕女性的行为，还有其他的想法。我觉得把女性当作一种工具，这样是不好的，真正的。所以一般民众都是站在跟我们一样的反对立场，所以我们得到了支持的动力，我们会继续反对下去。来，我们准备闹钟，放武器。就是身为一个女生，我就是如果听到有这种东西，我会觉得很不舒服。对，就是其实是要抵制它。没错，就是要抵制它。好。这种观念还是要从我们小小的做起，还是要大大的就是传播，才可以减低女性受消费的影响啊。对，所以希望就是尽量以后这种 APP 形式不要再消费女性了，这样子。这是豁出去了，为了女性广大同胞的权益，我是不会忽视你们的这件事情，我管定了，加油！How to be brave